7月10号，香港特区2023年区议会修订条例正式刊登生效。香港特区政府计划于2024年1月1日组成新一届区议会。任香港区议员20余年的全国人大常委会委员、香港民建联主席李慧琼在接受中新社记者专访时表示，改革方案把维护国家安全放在首位，亦进一步落实行政主导，完善了特区政府的地区治理架构，可有效提升基层治理的效能，充分发挥区议会专注建设社区、服务居民的应有功能。因为我作为地区区议员都超过20年了，所以其实很感受到地區治理過去發展的一些變化，還有出現了一些不足的情況，大家都是同意區議會要與時並進，最重要要落實愛國者治港，不可以讓區議會成為一個破壞的平台。另一方面，我想大家都很觸動的，就是希望區議會真的可以幫到市民做到實事，因為普通市民他其實更關心就是這些影響他生活的小事，但是過去區議會由於沒有一個很強的協調安排，咁咧就未必解決到嘅。咁今次係好明顯咧，係改變咗嘅，包括專員做主席啦，另外就包括由政務司司長去統領一個地區嘅小組，咁就希望去加強嗰、那個或者擴大個統籌嘅力度，咁啊真係解決咗地區問題啦。多年來，李慧琼一直深耕香港社會，以多種身份為市民服務。2023年3月，他当选为全国人大常委会委员，是香港历年来最年轻的一位全国人大常委会委员，也是本届全国人大常委会委员中唯一的一位香港女性。对此，李慧琼深感责任重大，也希望通过自身经历和市民分享一国两制的香港故事。香港市民呢，其实对人大工作、对常委工作呢，可以说真是一知半解。咁所以呢，我自己好希望透过我亲身的经历呢，都让更多的香港市民了解人大，了解國家的政治體制，了解常委的工作。因為香港要融入國家發展大局，回到去開人大常委會，又或者在其他的交流中，我都希望做好說好香港故事，所以我都會用好我常委的工作平台，就將香港的政策、香港的一些最新情況都分享給內地的朋友聽。除了普羅市民之外，我想我哋定期都會同業界團體見面嘅，咁我哋就透過佢哋嘅經驗咧，就係同佢哋對接，咁咧就希望喺嚟緊喺融入國家發展大局方面咧，係提出更多有實際可以操作又行得通嘅建議。自今年初香港與內地全面恢復通關以來，香港特區政府官員及立法會議員頻頻組團赴內地城市交流訪問。作为访问团的成员之一，李慧琼对此深有体会。她直言，访问团曾到访的广东佛山是自己的家乡。佛山在氢能源的应用等领域走在前列，特别是在轻轨等交通服务的引入方面，可以作为香港的借鉴。其实香港大家见到香港的公交都是铁路为主，而铁路呢很单一嘅啫，得重铁嘅啫。新界有轻轨，但系总体都是以重铁为主，其他就附以巴士噶啦。大家都很希望呢，就好像按照政府咁講，可以引入不同的輕軌作為服務。內地有很多模式的輕軌嘅，係嘛？我哋今次親身去體會咧，就係雲巴啦。咁雲巴都係一個無人駕駛嘅輕軌系統。咁另外咧，就我哋有同事亦都去咗株洲睇智軌。武漢咧亦都有一個空中城巴啦，冇錯啦。咁所以咧，哇！原來內地喺呢方面嘅發展真係一日千里，香港咧就係絕對係可以借鑑。回归祖国以来的26个春秋，李慧琼既是香港建设的参与者，亦是这座城市成长蝶变的见证者。历经1/4个世纪，在她看来，香港迎来了许多新改变，也坚守着这一份自身独特的宝贵优势。相同的地方呢，我们都是应该继续扮演内地一个同国际市场最接近的一个城市，因为我们有一国两制，亦都咧有係聯通世界同埋背靠祖國嘅優勢，我哋亦都有咧獨有嘅司法體制，咁呢啲咧都讓到我哋咧喺擔任超級聯繫人方面係可以有一個比較獨特嘅角色。我哋早前帶團去印尼咧，我都好有好深嘅感受。中國嘅國家嘅高鐵已經去到印尼啦嘛，係啦，咁同佢哋傾偈嘅時候問題，但係咧喺好多專業服務上咧，如果有香港嘅朋友一齊拍住相，
咁相信咧，對於日後國家不同嘅技術走出去，包括去到一帶一路咧，去到不同嘅地方咧，係可以一起做更多事情嘅。咁變咗嘅地方當然啦，即係而家國家走高質量發展嘅啦。過去我哋比較粗礦式嘅發展模式，咁要改變啦。咁另外就係當然而家個複雜嘅國際形勢啦。係咪香港作為最開放嘅城市，我哋就要思考點樣喺維護國家主權安全、發展利益方面咧，係做得更好，讓到國家放心，咁咧就繼續發揮我哋嘅角色。